天天气还不错，合适钓鱼，到处走走都行。大家平时有空都喜欢独自去玩，还是跟朋友一起去玩呢？说到朋友，我给大家推荐一款交友 APP， 就是这个新遇 APP， 上面有很多附近单身的人，一上线就有很多人跟你打招呼，聊得好还可以见面。点击视频左下角链接就可以下载。